底妆软到真的巨好用，之前都是挤在手上的那种很脏，而且都是用手指就卡在那个指甲缝里面，谁懂很难清洁。特别是你做的那种长指甲，但是用这个它就很简单，刷出来就是这种特别丝滑，就丝绸一样的，直接把它铺在你的脸上，2下子半张脸就完成了。用它上妆真的巨快，鼻翼、嘴角这种非常容易卡粉的地方它都不会卡，用这个刷子就真的可以把底妆铺得很均匀、很轻薄。随便拿一个粉扑把它拍开，你看出来的妆效就是这种很瓷实、很漂亮的奶油肌，鼻翼、眼下、嘴角这些都没有卡粉，真的很神奇。它遮瑕能力也很好。其实之前老早就被美妆博主种草了这个刷子，但是他们那个太贵了，没舍得买。但这个就是巨便宜，它是这种薄薄一片，刷毛也是这种很密实的，上脸也不会扎什么的。如果你的底妆经常打不匀，然后卡粉斑驳，或者是怕手脏了，真的可以试这种小工具，巨便宜巨好用。